上香炉。全场屏气凝神，等待佛光山住持新宝和尚就定位，出发马来西亚佛光山三皈五戒典礼。手拿经文，虔诚唱诵，庄严梵呗，回荡整座东禅寺。这一天，近千人来到这里，希望能以佛法僧三宝为依归，成为正信佛教徒。还有人是全家总动员。在之前，我已经是三皈五戒了。那今天呢，在这样的一个日子呢，我就把我的家人呢带过来，总共呢有十位。就皈依了。有人选择皈依，有些人更上一层楼求受五戒，不只为自己，也为家人。今天呢，也正好是我的父亲往生七七四十九天，他的莲位就放在大雄宝殿。父亲已经皈依，但是他没有受五戒，我今天来跟他一起，帮我的父母一起受。五戒学院看起来是一个约束，但这个约束会让我换得更多的自由。我很感谢宝和尚，每个法师给我的 support， 我才今年真的是很欢喜圆满我的五戒。新宝和尚亲自为大家洒净，让众人法喜充满。宝和尚也不免俗的和大家聊聊三皈五戒意义。皈依三宝，也就是我们的身心呢，找到了依靠，身心有了依靠呢，我们就有信心了。有信心呢，就会有力量，有力量呢，可以成就诸善功德。我们讲戒定慧，有了戒呢，我们身心可以得定。透过定的关照，我们可以呢开发我们内心的解脱智慧。恭喜各位，我们佛光这里呢增加了800位的新生儿。所谓新生儿呢，就是各位从今天开始，种种错误、种种无明，通通留在东禅寺，不要带回家了。当天新马太印教区总住持也来和大家接心，勉励大家带着光大佛教舍我其谁精神，在佛道上持续往前迈进。因为是马来西亚任家龙综合报道。